好像我大部分的影片，我下场影片几乎我都是拿 M4，但我其实必须说实话，我其实说实话，我蛮不喜欢 M4 的。马瑞的扳机很烂啊，它是把一把 M4 上面的这个上枪身改成手拉狙击枪。其实说实话，真枪我觉得这是蛮智障的一个设计的。在玩生存游戏，倍率大概1倍到4倍就很够了，你再到12倍，基本上什么东西都看不到。啊，好想破千赞啊！顺手按个赞，让你人生变灿烂。本频道由宝岛阵地边境战场现代战场场地提供，让对手完蛋就用 TBM BB 弹，说明栏以及置顶留言里面都有购买链接。嘿，大家好，我跨的小赖。可能讲台语好像很怪。好，今天跟大家分享我喜欢的枪，我的枪。我觉得上次看到五阿哥拍这个系列，我觉得很有意思，所以如果你今天想分享你的枪的话，赶快来五阿哥的频道支持一下。好，那废话不多说，我就直接开始讲我这一把很奇怪的枪。好像我大部分的影片，我下场影片几乎我都是拿 M4，但我其实必须说实话，我其实说实话，我蛮不喜欢 M4 的。我觉得大家都拿 M4 有点没意思。但后来就是我这一支套件其实是那个枫叶出的那个阿拔套件。阿爸，我睇你阿爸你个妈 ARBA 简称阿拔。阿爸。所以阿拔套件，其实我说实话，我当时看到的时候，我觉得蛮屌的，因为它是把一把 M4 上面的这个上枪身改成手拉狙击枪。其实说实话，真枪我觉得这是蛮智障的一个设计的，因为它真枪它就是你原本是半自动啊，然后就你可以半自动又可以连发，然后你现在把它变成手拉狙，然后没有变得比较准，然后也没有打得比较远，我就觉得这蛮呆的。可是我觉得玩具枪就差很多了，因为玩具枪其实它让整个的气化效能其实比我想象中好很多，然后而且准度我觉得让我很惊讶的是，它其实它的稳定度跟准度是不输 VS-10。当时是先看到那个枫叶他拍的那个影片，然后就马上就买了一组回来兜，然后兜完以后就发现我很喜欢。那所以今天跟大家过一下里面装了什么东西。就大家所知，我记得枫叶好像他们有出 GHK 系统的，然后还有就是VFC 系统。我这一支是 VFC 系统，可能主要是因为我觉得短夹比较好看。我刚好手边有一支那个当时枫叶寄给我拍影片的那个 Solo Hand， 那它其实很像百变金刚，可以各种变。对，所以我后来就拿那一支直接去兜那个上枪身。那其实兜完以后发现，其实有太多可以变的，有好多零件，像这边有这个转接座，然后我还有这个原本一开始我觉得很丑，装哪里都不 OK 的后托，但后来装在这枪上就发现蛮好看的 ，IST 有卖。这个其实装上去以后，我觉得还不错，因为它的功能是它可以根据你的很多需求去调整你要的角度，所以你可以去调整，像你那个托肩的地方啊，然后还有像 cheek rest 这边点的这些地方啦，等等的去抵着，所以其实这个弄起来以后就蛮舒服的。那委托感的部分，其实我这一支几乎是枫叶的零件的大集合，因为其实我自己蛮喜欢那边变一堆乱七八糟的东西，而且其实说实话，我没有很在意要不要就是可能跟今天海报看起来要一样啦，或者是跟什么特种单位要一样，我只在意我下场好不好用。对，所以它其实可以完全去符合我下场的各种需求。其实枫叶做的这个折托，我觉得做的也蛮棒的，就是它后面这根委托感很轻，因为我整把枪其实这样弄起来就是轻轻的，对，然后折起来以后这样要收要拿的话，其实我觉得也很方便。对握把的部分 ，Magpul K2 情有独钟，因为就是帅，它这折起来这个角度拿起来就很舒服，而且我特别喜欢绿色的枪，所以一定那个拿到枪以后喷漆要先喷一下。然后这边如果讲前段的话，因为当时就讲说 ，OK， 我枪我就想要轻嘛，后来枪管里面也换那个枫叶那个加长的那个轻量枪管，然后护木我是拔那个 ICS Piliado 的那个塑胶护木，所以它其实塑胶护木的部分其实说实话就很轻，所以整把枪装起来再配合镜，我觉得整体拿起来就主打一个轻，这样拿起来的话其实就很方便。而且这支枪我最喜欢的大概就是前面这一坨的消音管吧，消音管是我配 ICS 的那个 Shadow 消音杯，就是反正它卖的是一整组的，然后里面有那个一个消音杯 ，IST 有卖哈。那个构造金属的已经不行了，他们是塑胶的。对啊，塑胶可以，金属的。对，金属的不行哦。那因为上次我们都有去参加那个，如果大家没有看那支影片的话，记得去看一下五阿哥的，终于可以玩枪了。所以反正就是我这里面其实是有装那个消音杯的，所以就是它有那个塑胶消音杯装起来的情况下，这把枪变得非常的很精。我这边可以做一个 demo 吗？我可以开枪吗？我确认一下有没有弹。
好，没有蛋 ，OK 好。所以你看哦，在这样的情况下，有听到吗？真的有吗？对啊，我再开一次哦，等一下我开一下。哎，靠腰，其实从头到尾都没有瓦斯。好，我关一下瓦斯。这个其实真的很安静。好，有没有？你再听一次哦。它其实基本上就是一个气的声音，它就是这样噗一声而已。所以其实打夜战的时候，我觉得它非常非常的好用，因为大家也知道，就是我们有租用一个就是那很长的那厂房嘛，那所以其实我特别喜欢做的事情就是我会，比方说下场前一天，我会跑去那厂房把我的枪就是确定归零好。那归零好了之后，我再拿到外面，其实我就比较不怕有那种封偏等等的那些问题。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在这边其实我有装这个东西。可能很多人不知道的是 ，BB 枪因为它的那个 BB 弹在磨到 HUP 的出去的时候，它不是只摩擦 HUP 皮而已，它其实 BB 弹还会在枪管里面那边滚东滚西的。所以其实我今天射击的角度不一样的时候 ，BB 弹离开枪管的时候的摩擦力是不一样的。如果我今天我枪转这边的话，我 BB 弹会往左边飞；我枪转右边的话 ，BB 弹往右边飞。对，所以就变成说，当我今天我在归零的时候，我会去记录说，好，我今天我在归零的时候，我的泡泡会在哪里，然后去做每一次的归零。那归零好之后，我拿到外面去使用的时候，我其实就有一个基准点。对，那如果今天看风是往哪边偏的话，那我可能就大概看一下我这个归零的这个球，我可能要把它往哪边偏这样子。对，那这样我就有一个 reference。哦，对，这个手组一定要讲一下，这个是 Make-Pro 新设计，我超喜欢这个。我觉得这一颗大概是目前 Make-Pro 设计出来我最喜欢的一个东西，就是它本身是一个手组，但它其实也可以去当做是有点类似像是一个bypass 功能的东西，因为其实你装一根 bypass 其实很大，而且其实生存游戏枪说真的，稳枪顶多打最远80、90，其实在真枪世界里面，你狙击枪需要 bypass 是因为你要打个1公里等等那些有的没的。所以其实不太需要用到那种脚架，但如果我今天又想要去层靠东西的时候，这一颗东西就变得非常好用。我可以这样去抵着墙或者是抵着窗边去做射击的动作，我其实就觉得非常的好用。然后再配合上，其实在打夜战的时候，其实对最近有的时候那个宝岛那边会揪，就是礼拜一晚上打夜战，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来玩一下，非常好玩。我觉得打夜战的时候，其实这么安静的枪，然后再配合上这个，其实它整体上，我觉得这套系统它其实是蛮稳定。对，所以在射击的过程当中，我就觉得就蛮享受的，就是一枪一个。然后我虽然说我这边装了这根 MAWL MO， 对，就是反正这个 MO 其实说实话，就是我大概也只是就当枪灯用，可是大部分时间我是不开灯，我除非真的就是我觉得我可能走路要跌倒了，我才会开灯，不然基本上夜战你开灯就是暴露自己的位置。它有 IR， 有它有 IR， 但听说它的 IR 非常非常的亮，就是你开下去，你就是有点像在那边就是整个发光。上次跟阿毛他们玩的时候，好像就是我开那个 IR 灯开下去就砰，阿毛带着夜视镜就所以可能我还有爆闪功能有没有？另外一个我觉得它这个比较可爱的是，就是我这个按钮这边你去按的话，它其实长按它可以放那个绿雷射，只是有的时候我觉得比较讨厌的是有时候想可能开灯啊，按久了就是不小心绿雷射就跑出来。如果人家说不能用雷射的话，那就会讲拍谁雷射怎么突然跑出来？对，所以其实基本上这个就是一方面装好看啦，当枪灯用，然后但大部分时间没有特别用。里面的话，我内购我可以大概给大家看一下，我其实它的内购我觉得设计也蛮好的。这根就它的那个小枪机，然后我觉得它很厉害的设计是，因为它其实下枪声就是标准的 VFC 的。M4， 对，那你会想说，那奇怪，那为什么正常来说，如果我今天是直接枪机这样敲下去的话，它应该就会要有一个完整的作动啊，它怎么不会一次把瓦斯卸掉？其实是这边这一颗，它装了这个银色的这个小零件。那它这小零件的特点就是让它的击锤只敲一半，那你敲一半的话，你气体就不会全部泄出来，它就有点像那然后你这样。它就弹夹就不会冷那么快，所以其实后来测起来发现，其实跟那种手拉空气差不多。那与其手拉空气还要那边拉比较大力的情况下，那我不如用这个，而且重点是很安静。初速其实影响没有到很大，而且这一个又是 NPS， 所以你可以自己调整你的初速。那我现在我这边的初速是调整在2角以下，因为宝岛离我办公室最近了。那我要去玩的话，还是
符合规定比较好，不要当超速仔。Hub 做的部分，我当然里面我配的是自己的旋力大师啊。我们刚出的这一颗 Hub 座可以给就是 VFC 跟 GHK AR 去做使用。要装这个套件的话，其实上次影片有一小段我忘了讲，是原版旧版的这一个阿拔的这个枪机，它其实它的那个 nozzle 的头是比较接近 V2 版本的尺寸，所以它会比较短一点。因为其实当时我们在设计那个我们的那个旋力大师的 Hub 做的稳抓那 BB 弹上弹的位置，我们其实是抓 V3 的位置，所以如果用原本旧的它的那个推弹嘴的位置会比较短一点，那有可能准度啦或稳定度也许就不会那么好。所以其实这边这个如果你看到的话，我是自己重新镶了一个推弹嘴，对，我把那个原本的推弹嘴整个钻掉，然后再自己镶了一根那个适合的尺寸的金属棒进去，然后再钻一个孔。觉得这太麻烦的话，可以用卫生纸加快干，那效果很好。到时候再拍一支影片教大家怎么弄。这一套配置配起来的话，其实我就觉得我几乎下场都拿这支，因为也不太会坏，然后也不太会出什么问题啊。你说怕冷也没有到很怕，因为它其实几乎没耗什么瓦斯。镜的部分的话，我是装那个 Vortex 的 Crossfire 2， 这支吼12岁了，好久了。这支镜真的装了好多的枪，然后就是也没什么坏啊。其实说真的，我自己觉得，很多新手在买狙击镜的时候，可能刚开始不太了解，那可能会想要买很多那种大倍率的啦，各式各样。但其实就我个人经验，其实在玩生存游戏，倍率大概1倍到4倍就很够了。你再到12倍，基本上什么东西都看不到。然后在你发现别人的时候，你已经先被打下来，然后还很重。所以我觉得镜子差不多就是1到4倍，其实就很 OK 了。而且现在我觉得很多复刻的镜越做越好，甚至做到我觉得也不输真品镜了啊。所以其实如果真的单纯是下场打生存游戏的话，我觉得这些镜是还蛮不错的啊。对，那个吉娃娃有说那个 QD 扣的部分，对 QD 扣我这里基本上挂了一个这个可以挂枪背带的地方。其实另外一个重点是为什么要夹在这边的原因，是因为没有这个我的护目会转。这个是塑胶护目，那当时 ICS 设计的是它这边就是用2个螺丝去夹着。那 ICS 的枪身它中间有一根瓦斯杆可以去定住它，所以它还 OK。但我这个毕竟是转到 GBB 上面，所以在没有的情况下，我就必须要用这个东西夹着，不然的话我可能转一转就掉了。另外就是我这边有装一些就是 Magpul 的护片，我觉得它的护片的设计我也蛮喜欢的。那我个人就喜欢绿色的，必须说不知道为什么 Magpul 原厂的护片挤出来就是特别的抓，所以手握在这边其实蛮舒服的。那加上这把枪，它其实可以让我基本上可以让我在那边变来变去，所以我可以完全根据我自己的需求去，你知道。去设定，那设定好之后，其实它就是一把非常好上手的枪。再来就是为什么会选 VFC 这套系统的话，其实主要是因为可以兜的上枪身这些有的没的东西实在太多了。这个也是当时枫叶出的那个 Solo Hand 的那整套系统，我觉得其实蛮方便的。为什么？因为假设说我今天玩到一半，狙击枪玩腻了，我不想玩了，我这边拔一下换一下，就变冲锋枪了。对，所以而且它的鱼骨护膜很推，我觉得这鱼骨护膜我真的超喜欢。它是我枪上膛的话，我蜂鸟枪机或者是就一般正常枪机，我要上膛的话，我可以直接。我可以 HK Slap 当 MP5 用，我觉得当然是超帅的。然后另外一个点也是因为蜂鸟枪机其实它的飞机头也是做的比较短，比较适合 V2 的，所以我这一颗里面的 Hub 座我就是配枫叶原厂的 Hub 座，因为其实枫叶原厂 Hub 座它的尺寸有去抓过，所以其实配合他们的原厂蜂鸟的效果就还蛮好的。而且你说要快调，它的这边它的护目孔都帮你挖好了，所以其实我这边我要调 Hub 也很方便，就不用特别说还要从这边去调。这一组的话 Hub 我就是用枫叶的，然后我那一组我就是用我的那个旋力大师，但这样我下场很方便，我也不用怕我枪坏掉，我就冲锋枪我换一下，狙击枪真的很推，这组真的超推，很好玩，很好玩，大家有兴趣的话多玩一下。好了没了？其实这边刚好也是，就是也可以跟大家聊一下，就是其实我自己的频道上有时候也很常会接到，不管是台湾或者是外国的玩家在问我说哪一把枪是最好的，或者是哪一把枪是你觉得最好的。我觉得大部分这种时候我反倒会说，你觉得哪一把是最好的，哪一把是你真心喜欢的，或哪一个外形是最喜欢的。毕竟玩枪就是
你去玩是因为你喜欢它这外观，你喜欢枪的东西。所以第一点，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你要先去找一把你喜欢的枪。至于发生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克服困难，对不对？枪修一修，最后变枪匠。而且在随着学习的过程，我觉得就是你也可以去学习说哪一种系统跟哪一种东西到底是最适合你的。这就为什么有很多人喜欢马瑞的枪，有些人喜欢 VFC 的枪，有些人喜欢 GHK 的枪。对，那我其实每一家枪这样试起来，你说哪一家最棒？我真的不知道。每一家都有它的好，每一家都有它的不好。对，马瑞的扳机很烂，VFC 的扳机很棒 ，GHK 的扳机比较轻。然后你说气化好像有没有比较好？每一支枪都不一样 ，case 都不同。对，所以我觉得到最后还是真的就是要去选自己最喜欢的那一把，然后慢慢的去跟它磨合，然后慢慢的把它调整成就是你喜欢的样子。对，那不用太在意别人的眼光，其实自己玩的开心就好了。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的。然后没了，不知道讲完了，讲太快了。精密管的部分。原厂管很好用，对，所以我里面其实就是配玄帝大师，然后跟原厂的精密管，对啊。如果说想要升级管的话，其实枫叶跟独角兽的枪管我其实也都蛮推的啦。基本上如果想要配玄帝大师的话，你只要那个卡槽的那个位置，就是你有多个卡槽切槽的那种枪管都可以使用。要稍微注意一下就是每一家枪管它的那个 C 槽的加工其实都会有一点小公差，那我们是好啦，这就我个人的坚持，就是我不想要 C 扣扣上去会晃，对，所以我宁愿选择把它做的稍微紧一点。那有很多人跟我说东西装不上去，就可能麻烦小修一下，就是搓刀或砂纸稍微磨个1-2下，那 C 扣磨个1-2下其实就上进去了。对，那一旦上好了以后，它其实就会变成一个非常稳定的系统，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试试看 ，IST 买得到。好，应该差不多这样了。对，那所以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记得 hit the like and subscribe button。挖哥的地方拍影片真的不容易，所以真的大家多支持一下，赶快给他支持起来，抖内下去。然后真的如果有任何这想要来参加这个采访的话，找5阿哥跟他 contact 一下，这个人很 chill，很不错。好，大家 stay tuned。